小朋友好，我是丫丫姐姐耶。今天呢，我要给大家讲一个非常有趣的故事，它叫做乌龟与兔子的赛跑哦。大家都知道呢，兔子跑得很快，那乌龟呢是走得很慢。但是这个故事呢，跟你想象的是不一样的哦。就让丫丫姐姐来告诉你，这个故事最后变成是什么样子的哦。有一天呢，在森林里的动物啊，在聊天啊，他们在讨论说，谁是跑最快的？兔子就很有自信的说，我是森林里面跑得最快的动物，没有谁能够比得上我喽！呼呼呼呼。那乌龟听了之后心想，兔子固然很快，但是速度不是能决定胜负的唯一条件。所以这个乌鸦呢，就很勇敢的来跟兔子挑战，跟他说，那么我们就来比赛一场赛跑吧，看谁能先达到终点哦。那大家都觉得这个挑战有点好笑哎，因为毕竟兔子的速度是出了名的快啊，可是乌龟呢却是出了名的慢。但是呢，兔子却是接受了乌龟的挑战哦。于是两个角色就开始了这场有趣的比赛咯。那比赛开始了。兔子呢，飞快地跑了起来哦，瞬间就把乌龟甩在了后面了。那兔子心里想，我这么快，乌龟永远追不上我喽！呼呼呼呼，我可以先休息一下，等乌龟快追上来的时候，我再来跑哦。于是呢，这个兔子就找了一棵树，趴在树下休息。不一会儿啊，竟然就睡着了。同时啊，乌龟一步一步的坚持，不停的向前跑。那虽然它的速度很慢，可是乌龟相信呢，只要坚持不懈，终于呢会达到终点的。那就在兔子熟睡的时候啊，乌龟慢悠悠的就越过了兔子了，继续向终点前进。终于呢，这个阳光啊洒在兔子的脸上，兔子就醒来了。它张开眼睛看了一下四周，哇，发现乌龟已经远远的超过它了耶！那兔子很吃惊啊，就赶紧跳起来开始追赶乌龟。但是乌龟已经快要达到终点了。兔子就急得团团转，使出了浑身解数，想要来赶上这个乌龟。那就在这个时候呢，乌龟就用它那个缓慢又坚定的步伐，终于达到了终点，赢得了这场比赛咯。那森林里的动物们都为乌龟喝彩，他们也很惊讶哦。那这时候兔子呢就惭愧地低下了头，承认自己输给了乌龟了。所以啊，速度快并不意味着一定能赢得比赛哦。重要的呢是要有毅力，还要坚持到底哦。亲爱的小朋友们，今天丫丫姐姐呢给大家讲完了这个故事哦。它教会了我们一个很重要的道理，那就是呢，慢慢来其实比较快哦。在生活中呢，我们就要像乌龟一样啊，坚持不懈，不怕困难，才能克服一切的挑战哦。千万不要像兔子那个样子，虽然呢很有天赋，但是却是因为骄傲跟懈怠，最后失败了。希望你们呢都能记住这个故事哦，成为坚持又勇敢的小乌龟。好了，故事讲完了，你们喜不喜欢这个乌龟与兔子的故事呢？明天起床后呢，就要像乌龟一样努力的学习哟。如果你们喜欢这个故事，记得可以留言来跟丫丫姐姐说哦。下次再见，大家拜拜。